看见了吧？戴都戴口罩了，大统领没戴。朝鲜将实施最高级别国家检疫计划，啊，看，放心吧，一切都没有问题的，啊，都是小菜一碟，谁担心，就是这个，批评谁。观察者网报道，据朝中社5月12日报道，朝鲜出现奥密克戎感染病例。朝鲜劳动党中央政治局5月12日召开会议，会上，朝鲜劳动党中央政治局却承认，该国发生了2020年迄今最严重的紧急情况。5月8日。朝鲜国家应急预防指挥部对病例样本进行分析后，他们怎么分析的？确认其感染病毒与亚型 B.2 一致。朝中社报道，朝鲜劳动党中央政治局5月12日就全球健康恶化危机的恶化的危机的情况下，潜入奥密克戎变异毒株的严重情况作出如下决定：一、将实施作为最高级别紧急检疫制度的国家检疫计划；二、朝鲜国家应急指挥部将制定切实可行的措施，将国家检疫计划纳入最高级别的紧急检疫计划、检疫系统、检疫体系，严格控制并指导朝鲜国家的整体检疫项目。朝鲜劳动党、朝鲜行政、经济机构、安全保卫、武装力量等组织部门，应朝鲜劳动党党中央要求，无条件接受、认真执行朝鲜国家应急指挥部的指示，做好各项工作，使国家整体不会出现丝毫偏差。据央视新闻报道，因朝鲜多人出现疑似流感症状，朝鲜于当地时间11日采取措施，要求当地居民居家观察。我现在不清楚啊，为什么它叫检疫，而不是叫防疫？评论哦，这下封国猝不及防啊！朝鲜都没防住，这传播力太强悍了！朝鲜守住，朝鲜加油！它为什么叫检疫而不是叫防疫呢？说说看，这个使人困惑啊。朝鲜一出手是吧？一名啊状元的得要让路啊。中级大博士来了，中级大博士啊，朝鲜出手了。你们还争什么呀？还有什么好争的？我不知道他是什么意思，不就是抗议吗？为什么提出个检疫来呀？一天到晚的创造新名词，把我们搞得晕头转向。他自己也说得很嗨啊。要是别的不知道在说啥，在干啥的是吧？就自己很热闹在那里啊。你在干啥呀？我们要搞清楚你在干啥呀，朋友啊。所以说什么？所以说这个。这位朋友说啊，说这个朝鲜，你不管你怎么封闭，也不可能把空气什么都封闭了吧？
毕竟任何一个国家地区不可能都是自给自足，是吧？天天多少都要和外界有联络，除非你把自己弄到火星上去，是吧？弄到火星上去也不行啊。其实弄到火星上去，你也沾染着地球的气息了，是吧？你地球的味儿你就去不了，除非你一生你就跟地球没关。我记得这个朋友说的啊，我记得朝鲜进口货物多少还要十天的消杀静置了。这次连人类最后一片的净土引号啊，朝鲜都破防了，看奥密克戎生命力够多强。不过朝鲜反而不在意，又不在意经济发展，来他一波静态清零，啥都解决了，是吧？有啥了不起？叫饮酒三纵月的朋友回答的真的非常的好，很棒，给你大赞。完了，朝鲜完了，世界最后一片净土。世界最后一片净土，拜拜了，地球没有净土了。我看看啊，我考虑考虑这个能不能给分享啊，因为有些个时候啊，这个做视频挺辛苦，辛苦我也不怕，可惜这个时间它不够，是吧？那时间不够，你做视频，那一个视频赚个三块五块的也赚不到了。哎呦喂，这个反正我觉得大家都别争第一了，拱手让给朝鲜吧，朝鲜它肯定是第一，对吧？你们还要争，你还争什么？你有什么好争的？谁还有人还不服气？都服，是吧？太服了，服了。歘就清零了。呵，大统领，胜似闲庭，谈笑间，病毒就灰飞烟灭了，有什么了不起，对吧？有人说这个传染源怎么造成的呢？是不是这个空气飘过去的？不是人体的接触，是吧？这个哥们说对，是通过飘气球。呵，你看，他说为什么是飘气球呢？他找了很多的图片了，你看他们在这里放气球了，韩国激进分子向朝鲜空飘百万份传单，还要送礼物，啊。据脱北者组织自由北朝运动联合表示，送了100万份传单，
这些东西咱这真的防不胜防，因为不一定是传单，可能还有食品，还有收音机，像这个空飘气球这种东西，存在于冷战，这里还讲金门是吧？这妈飘了个什么都搞不清楚啊！气球飘过来的。无话说呀，没办法说，不说了。